Hello， 大家好，我是大雾，我是阿耶，我是赵宇，我是大白牛，我是小楼。今天我们把赵大夫请过来，聊一期我以为不属于你们管的，就是鼾症，就是打呼。对，其实一部分的打鼾是归我们管的，因为打鼾的原因挺多的有一些是归这个呼吸科来管的，有一些是归神经科来管的，还有相当大的一部分是归我们来管的所以是个交叉学科。你们在座的有打鼾的吗？我以前打。我有一次比较夸张的是，我们全公司去那个团建，那个颂钵是谁？敲那个就是这种那个。我有个小学同学叫颂钵，我也留钵的那个颂钵。人家那个师傅在上面就是咚的敲，然后我在下面，然后就全部人都听到，我们所有的同事就超级尴尬。那时候你胖吗？不，就跟我就现在是吧？没怎么胖过，所以我就想说，为什么我们瘦的人也会打呼？你们不打是吗？我可能偶尔打，我有鼻炎，有时候可能会张口呼吸。张口呼吸的话，比如说我的头的位置可能不好的话，可能就会打。我是跟睡觉姿势有关系，我侧卧就不会，但是平躺卧、仰卧的话就会打呼。为什么会打鼾？就其实就是你的气道没有很通畅，你进去的气流它越走越窄，越窄之后它的气流的流速就会增加，对，增加的话就导致你的软组织，包括上面的一些粘液，它产生震动，然后就出现了鼾症。所以轻一点的其实是声音，再严重的它就是气儿整个过不去了，它其实就是呼吸暂停了。对，什么样的情况是不好的，然后什么样的情况可以不管，稍微给大家讲一讲。打鼾的原因，如果我们从医学上正规的来说它分成这个中枢性的、外周性的，还有混合性的。所谓中枢性的呼吸暂停，就是说你在睡觉的时候没有胸腹式呼吸的动作，然后同时气道这个地方也没有气流通过，这种就是中枢性的。而我们最常见的外周性的正好相反，就是你有胸腹的呼吸动作，你在往里胸腔里嘬气儿，但是这地方堵住了，你吸不进去，这是我们科来治的。所以我们治疗的主要的一个理念就是把这个堵塞的气道给打开。我堵在哪儿呢？好多地方我们常见的有这么几个平面。第一个鼻腔平面，就你从吸气儿的第一个入口就被堵住了。我这种大鼻孔的就那没问题，你肯定没问题。还有一些人是鼻中隔偏曲鼻炎鼻炎导致的鼻甲肥大，然后鼻腔的通气道变窄，鼻窦炎长了鼻息肉息肉把鼻腔堵住了，那也是一个问题。再往后就是鼻咽的层面，鼻咽层面小孩多见，咱们之前谈过的腺样体肥大把那个鼻子后面鼻咽部堵住了。再往下就是软腭、口咽平面，那主要的原因就是扁桃体肥大。还有一个特别常见的就是我们现在外周鼾症最主要的一部分人就是肥胖，肥胖导致的软腭塌陷，然后咽腔的脂肪堆积，咽腔变窄，这是现在特别多见的一种鼾症。还有的人就是小下颌没有下巴，然后舌根后坠，舌体肥大，导致舌平面变窄。还有一些人呢，因为声带的问题，就是声带高度的任克水肿气道最窄的地方变得更窄了，也会引起类似那种喉鸣的鼾声。再往下气道的，比如像这个主支气管或者更低位置的，就是呼吸科他们更专业一些了，我们的治疗就涉及得不到了。也就是说，从进去一直下面，然后里边重重关卡，哪一重卡住了，我都会打鼾。对，那你能知道我卡在哪儿了吗？这就我们需要检查了，就是我们首先会确定你是中枢性的还是混合性的还是外周性的一旦我们确定了你是一种外周性为主的时候，我们要下一个要很重要的一步就是定位你在哪个平面出现的这个问题。我们有很多的手段，比如你先去测一个鼻阻力，看看鼻腔的阻力，鼻腔的反射是不是正常的。那我很好奇，那就是每一层你都得查，因为每一层堵，但有可能多好几层，还有人是多层面的对，所以都得查。受阻。现在还有一个方法就是做整个上气道的 CT， 从鼻腔开始到整个肺都拍下来然后他会看到这个气道的狭窄的部位到底是腭后区为主，还是鼻腔为主，还是舌根为主。更完善的方法就是患者睡觉的状态下去做纤维边镜，看看到底是就是哪个地方堵得最厉害，这也是可以做的。你们就是我们医院目前做不了，得在专门的睡眠对睡眠中心有一些睡眠中心是可以做的。我在某个医院的睡眠门诊住院。然后我睡着了之后，他们拿管来伸到我嘴里，他会给你一点轻微的镇静让你醒不了。现在北京哪些医院能做？我知道的应该是清华长庚可以做。他们能做吧？我们有睡眠中心，对，人民好像也可以。那所以像我这样的轻微有点打鼾，什么情况下我们要去医院看？我们在生活当中如何去评估，有这么几个简单的方式第一个就是跟你一起同住的人要观察他在打鼾的时候，如果他超过10秒钟这个不呼吸了，或者想吸不进去，我们认为他是一个呼吸暂停有呼吸暂停的就要及时去就诊。但如果比如说有的人我就一个人睡，对吧？没有人观察我，那怎么办？怎么评价？睡醒以后，睡醒以后的表现，你有没有白天经常会嗜睡？严重的可能开着会，然后经常就睡着了。
然后开个车等个红灯就睡着了。长时间缺氧睡眠导致你白天也会昏昏欲睡，然后会有嗜睡，或者说就精神特别不好，是这个意思。头疼、记忆力变差、注意力减退。那我没有呼吸暂停有这些症状，睡得太少了。对，就是说你有憋气的状况了，或者就是说你影响你的生活了，或者影响伴侣的生活了，你都应该去医院看一下。那我们找到你们，到时候你们怎么去干预，怎么来解决我们的这个问题呢？那首先我们要看这个鼾症或者说 OSAS 它的一个病因，针对不同的病因会有不同的对症的方式去解决啊。比如有些患者他是因为鼻炎的原因引起来，那我们就会用药物去控制他的鼻炎。药物就还是比如说像鼻喷激素啊。上次聊了那个鼻炎的那一期，被好多人种草了。不是，我专门去看了一下我同事过敏性鼻炎和慢性鼻炎的时候用的那个，就是它是那个就是一个小瓶儿，然后上面有一个白的一个嘴儿，就因为我一直以为是那种喷的嘛，它好像是一个还蛮长嘴儿，棕瓶那个是吧？对，然后白的那就是那个我们也叫布依奈德鼻喷剂，是临床非常常用的一种这个鼻腔的鼻用激素。它也主要也是收缩那个不，它是激素类的，它是有抗炎的作用，因为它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我们在鼻息肉术后去抑制鼻息肉复发的一个药物，所以临床用的还非常多的。我觉得还是有必要再强调一下这个鼻喷激素，因为那天我跟龙龙还有你那个心内的那个学妹前2天才刚吃完饭，然后他就说他也在用那个鼻喷的激素，对，他只敢用1-2次。然后我说为啥？他说因为是激素啊，说不敢用。一个心内科，你们学妹哦。对，就是因为尤其内科医生嘛，他们用激素更多的是口服它全身的副作用就会非常大。但是我们鼻喷的激素短期用它是不会引起它全身暴露量比较低，对，全身特别多的副作用。但是如果超过3个月以上的，要遵医嘱或者要更换药物。就是它算是强一点的，它最多用3个多月，对。但是其他还有弱效一点的，还有弱一点的，我们可以用1年2年都问题不大。对。那像一般这种鼻喷激素的使用的年龄，有什么这个要根据不同的药物来定啊。像这个布依奈德的话，它是批到6岁，然后其他几种有的是批到3岁的，有的是批到2岁的，要看药物的说明书。就是想再强调一下，因为那天震惊到你了，就作为一个医生，他也不敢用鼻喷激素。它是不是也是因为有备孕的成分？所以没有，它完全没有，它没有。布依奈德应该也是在所有的鼻喷激素里面唯一一个妊娠期评级到 B 级的，也就是说它没有害处，但是也没有证明它就是一定没有害处啊。但是像其他几类这个鼻喷激素都是 C 级的。还有这种怎么个评法呀？孕妇的这个用药限制就是 A 类，就是说有明确的人体的证据证明它是没有害的。B 类呢，就是说没有人体的证据证明它是有害的。对 ，C 级呢是有动物的研究证明它可能有害。D 类呢就是有人体的证据证明它可能有害。E 就是明确的有致畸风险。反正就是如果你是鼻炎引起来的这个打鼾，那你就去先尝试着我们上一期说的那些鼻炎的方法来去解决，对吧？别的呢？另外根据严重程度的，它是一个多维分析，它不是一个单因素分析了，要共同几个多因素来判断究竟怎么给这个患者治。刚才咱们说了，解决病因是一个，那么根据它的严重程度，我们也要一个分度。比如说轻度的阻塞性的，那我们可能就会以这种口腔矫正器以这个减重这些为主。口腔矫正器，对，一个那种类似的压舌的东西，或者说把整个口腔撑开的口腔科来做。但是他们说那个有一个问题是，你第2天早上起来就不知道去哪儿了。对，就怕误吸吞下去了。对，他就是可能在床边，如果在外头，他怕你，他就怕，尤其老人，他怕成一个异物掉进去。对所以这种我们是一般适合轻度的，然后有条件的青年人可能去尝试。到了中重度，我们可能就会考虑上呼吸机的，因为呼吸机它是一个无创的。然后它也相对来讲比较经济，因为呼吸机现在大概的价格都是在1万左右贵一点的不到2万。我们上次推的那个才5000，家用的好像有更便宜的是吧？呼吸机的原理是啥呀？就是通过一个压力把你的气道吹开。那它其实就是一个打气，对，给的不是纯氧，不是纯氧，就是空气。但我们当时说的是纯氧，我们那个是制氧机，不是呼吸机。对，我们当时制氧机，对，那是两码事，对。他还送了那个氧气的那个鼻的那个鼻导管，所以它都能几千块钱。我还在想，我一直在想，我说我们什么时候带过呼吸机，家用呼吸机？我说没有吧？对，我们月呼吸机也没那么贵，月呼吸机还挺便宜。对，这种就是针对大部分的鼾症或者睡眠呼吸暂停的病人，无论是中枢性的还是外周性的，都是比较适用的一个方法，经济，然后同时它的创伤小，前提是只要你能耐受就可以了。那还有别人也要耐受啊，旁边的人也要耐受，旁边人不用耐受你的呼声，但是要耐受这个对，是的，呼吸机的声音。是的。所以当它的
家里人或者他自己无法耐受呼吸机的时候，我们可能就要进行外科干预啊。外科干预就是看哪个平面阻塞了，我们就把哪个平面弄直了就完了。鼻中隔歪的，我们把鼻中隔做矫正，然后鼻甲大的，我们把鼻甲外推缩小，腺样体大的，我们切腺样体。还有一些人，比如软腭塌陷的，我们让他去控制体重减重，同时做这个软腭的这种腭炎成型。舌根大的，我们做舌根的消融或者下颌的前洗，就这样相应的对应的术式解决对应的问题。你这种感觉都是治根，就是还是治根的，但是呼吸机我听起来不治根呢。呼吸机有一部分人在戴了一段时间之后，它是可以摘掉的。但是这种人不多啊。摘的原理是它就通开了，它就不会再没有最多见的是他把体重减下去了。哦，我理解就是呼吸机，因为本身它是无创的，所以相对于其他的手术治疗来说，它是风险最小。大吴又在纠结治根这件事儿啊。对啊，如果呼吸机它没有治疗的作用，我戴它干嘛？减轻症状也是治疗。对，不用让患者去冒这个手术的风险。然后因为 OSAS 我们知道到了特别重的情况下，尤其做腭咽成型的这种手术风险还是很大的，尤其重度低氧的患者，你术后刚做完就给他拔了管，他低氧，所以从全国全世界的角度来说，因为重度 OSAS 这个病去做手术的，每年都会有人在医院去世掉，所以很多医院保守起见，在 OSAS 手术后的第一天晚上都是要带管回 ICU。观察一晚上，第二天平稳了才敢拔管，这是一个比较安全的情况。但是刚才我们聊过 ICU 的问题，你一旦进了 ICU， 相对来讲你的花费，然后你的这个合并其他各种耐药菌感染的风险都会增加。是我肯定理解这个，但是你要说让我保守治疗的代价是我这一辈子每天都戴呼吸机睡觉，我也拼一把去。这个我就觉得，但是有些人可以耐受的很好。如果你可以耐受很好，家人也能接受的很好，你就没有必要挨那么一刀。虽然风险是可控的啊，刚才我说了那么多，说 UPPP 这个手术，怎么会死亡啊什么，但它实际上发生概率非常低。但是一旦这个事儿发生在咱们身上了，咱们就没法接受，对吗？它哪怕只有0.1%，它也是存在的。我觉得哈，就是手术啊，什么呼吸机什么，听起来还是挺可怕的。我们网上可多那种止鼾神器，其实我都不需要让你们来辟谣或者是来干嘛。因为有一个博主已经做过了，他买了4种，一个就是刚刚说的那个牙套那种，他就是睡醒了起来之后就不知道哪儿去了。还有一个就是像那种什么中医贴还是什么，反正就贴在这儿不管用。然后还有那个贴你嘴巴的，防止你张口呼吸的呗。对，那要是鼻子也堵的，那不就憋死了？也不行。然后还有那种就是像牛魔王那样戴个牛环的那个啊，这个是什么道理？什么用？那个也不管用。反正就是那个人帮我已经试了很多了，除了这几个没用的以外呢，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最近的 B 站上一直在刷到的那种推广是某一家打鼾喷雾还是什么的，然后我就想让你们来主要看这个东西，液体止鼾器。对，而且人家是医用就是谢字号的，然后我纱布也是谢字号。你看看它成分啊，5大成分来了。它第一个图文80是个乳化剂，算是乳化剂吧，乳化剂络合剂啊。然后氯化钠就是盐水，山梨酸钾是防腐剂，ETR 二钠算是个什么？算是个络合剂，防螯合物，螯合剂啊。这个怎么你也懂？这很常用的成分 ETR 二钠就是那个管哪个管来着？对，那个是黄管还是紫管？紫管是紫管吧？哪个管？我们抽血的那个管是用它封的。对，甘油润滑的。它有什么感觉？这是脸的吧？这是个保湿，这个跟盐水差不多。它脸上不是有什么区别吗？你可能喷到鼻子里面，能让鼻子湿润一点啊。它除了能减少气流阻力，减少震动啊。润滑保湿还有什么别的功效？没有了呀。人家说是药房同款。药房也卖纱布，卖棉加卖创可贴。你甭说别的，就是人家就是这个原理，它就 OK。你要说就保湿润滑呀，那它没有什么其他的功效啊？那它万一保湿润滑就能达到止鼾的效果也可以啊？我觉得可能可以吧。我觉得是不是就像那个发动机齿轮咯哒咯哒响，你往里面滴点机油，它短时间之内声能小点。但堵塞的，我觉得如果真的管用的话，我觉得指南里面应该会有的，但指南里并没有。本来你们也没有治疗的东西啊。激素就是治疗的药物呀，它是一个控制，它只是治疗鼻炎啊，那就是解决病因嘛。对，解决病因。这个它就是喝口开塞露，但是它这个连病因都没有明确，就直接就上了。它也可能你因为鼻干，比如鼻腔里结痂导致鼻堵的，对，能管点用，能管点用，可能是很轻的那种。你真的滴点开塞露，滴2滴香油，可能也能。但你如果真的是因为肥胖，然后扁桃体大、腺样体大，然后你点这恐怕就没什么用。118一瓶呢，那有点贵。开塞露多少钱一支来着？10元一盒，贵一点就好了。一盒就是从它的成分和原理上来讲，推测大概率是没有用，或者是可能
短时间减少点声音，我觉得。再一个，图文80有些人会过敏，对，然后大部分狗会过敏。哦，对，图文80对狗是有毒性的哦，零添加，不，里面是只有添加。我那个零添加，纯添加，纯添加，纯添加纯没有。零添加后面省略的括号药物，零添加药物。零添加剂，它这不是全是添加剂吗？它哪有什么有用的药啊？零添加零依赖零副作用，因为没效，所以不用依赖。因为没有药，所以没有药，也没有副作用。它如果里边纯改成生理盐水，加点甘油，可能也一样，可以做个对比实验了。对，哎，我跟你说，我刚刚找到了我刚刚说那个牛魔王的那个，这个这个东西啊，点开看看这是，点进去看一下，它这个具体长啥呀？2.6块，你看看2.6块就能解决打鼾多大的吸引力？它不是鼻孔不更窄了吗？对呀，那它有效的这个腔体不就更少了吗？这样夹着。它是啪撑开吗？不是撑开，是夹的，它夹在了中隔这个地方。对，因为你中隔这儿也没啥空间，啥穴位按摩吗？夹这个东西到底是啥意思？而且它两头的这个杆儿和里头这个球，不就是把它这个鼻腔的那个又变小了？对呀，空间变得更小了吗？不更窄了吗？对，过滤 PM2.5那还能。我想看那个一贴就没的那个，哪个一贴就没了？打呼噜一贴就没。小杨哥的是吧？与灰同行，懂？与灰同行，止鼾神器。非要想看一下，这是怎么用的？就那个贴了就是这个。对，我说的就是这个。出血，逆天呀！从疏通呼吸道开始，超强草本渗透力。哟，还真是头皮吸收。其实说到底，这些治疗它还都是没有去分析病因。对吧？那就一概而论。对，就一概而论，一拍子打死，就所有的鼾症都能用我这个治。一般这种就都一听这种差点意思，就真的就知道是什么意思了。人家三甲医院包治百病嘛，还根源止鼾，他都不去探究根源在哪儿，就根源止鼾。你们也治不了根源，我们能治部分的根源。对，好吧，那这一期给大家大概介绍一下这个打鼾的一些原因和他们这边仅有的一些处理方式。其实很多都是通过比如说你用鼻喷激素这种能控制的，对吧？然后或者是减重能控制的，然后动手术的，你觉得比例多吗？30%-40%吧。哦，那也还挺多的。反正就是大家如果饱受这个困扰，那就还是要尽早去就医。如果是有保守的方案的话，我们肯定是优先选择保守的治疗方案啊。如果是说一定要手术的话呢，就多跟医生这边来进行沟通。治疗效果还是很好的。那我们这期到这里，大家喜欢记得一键3连，我们下期再见，拜拜。拜拜。